很多人啊都吃错药了，自己啊还不知道，结果啊导致了很严重的问题，比如啊咳嗽、咳痰。好多人用过啊复方甘草片啊，注意哈，复方甘草片的镇咳成分啊含有阿片粉，很容易成瘾。那复方甘草片说明书里呢也明确提示，对酒精过敏的是禁用的。2018年 FDA 呢发布黑框警告，要求啊含有阿片类的处方镇咳和感冒药需要修改说明书，并且啊禁用于18岁以及18岁以下儿童。同时需要增加有关药物副作用以及滥用的警告提示。我们之前就讲过，咳嗽是一种保护性反射，通常情况呢不建议直接用镇咳药物主要是找到咳嗽的病因。如果咳嗽咳痰，特别是呢痰粘稠不易咳出，还有很多慢支长期咳嗽咳痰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虫草川贝膏这里中成药来调理，其中来源于天然虫草的发酵虫草菌粉具有补肺益精气的功效，搭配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这样结合，能够清肺补肺、止咳化痰。再有就是很多人咳嗽特别厉害，影响工作和生活，甚至咳嗽的睡不好，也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点效果比较强的镇咳药。最后呢还是要提醒，有些刺激性咳嗽也可能是肺部肿瘤，所以用药不明显的一定要在医生指导下查一个胸部 CT 看看，别耽误了。大家记住了吗？